好，再来看台湾目前的群众运动，现在有一种很糟糕的趋势，那就是随机呢占用公家机关或者是占领道路，影响所有用路人的权益。而现在呢，在网络上还有网友在 PTT 上号召10万人，大家共同来塞爆捷运，瘫痪这个重要的交通系统。对此呢，台北捷运明显感受到压力，从今天下午开始加强了巡逻，同时也警告这些有心的民众，如果证实是恶意瘫痪捷运的话，处以重罚，并且要面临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。下班尖峰时刻，北捷涌入通勤族，但今天的台北车站气氛不寻常。两名捷运警方紧盯着进出闸门人数，每个月台还有一楼大厅，加起来10名保全人力，跟政务人员不断拿着无线电通报。不常见的机场人员也到处不定点走动，就看状况啊，必要时就会通知他。绷紧神经，因为网络上出现号召令，要把最近的占领瘫痪延伸到台北最重要的交通核心台北捷运，号召一起搭捷运，让真正要搭的人上不了车。号召10万人瘫痪捷运这样的算法，是透过一列车最多能坐1500人，以新店淡水线分配的22台列车来看，如果每台车都被坐满，需要33000人，加上板南线、文湖线跟信义线，10万人的确有可能挤爆台北捷运。号召的网友还建议大家买一站捷运卡，坐入捷运车厢一整天。有人号召呢，是买一站的卡，然后呢，在捷运里面待一整天，试图要瘫痪捷运，但似乎不太可行哦，因为每一站的进出管制时间，一站是15分钟，就算不同站是2个小时，一旦超出这个时间，就会多加20块钱。在捷运里面待太久，那么除了要加收票价以外，但是呢，假设是刻意就占据在车厢一整天，就算是恶意滞留。我们会配合警方执法，运用各种方式确保旅客搭乘权益。台北捷运严拟因应方案，如果发现有抗议人士恶意滞留，无论在车厢内或站在月台上，都不排除采取强行带离，并可依照捷运法处罚7500元。如果在捷运内采取激烈抗议活动，像是乱按停止键或者启动消防设备，除了会依照捷运法罚5万元，也触犯刑法，最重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通勤族太过分了吧？这应该有点法治吧？就是什么叫很好啊？你阻碍大家的交通，国家这么。国家要驱离。占据车厢让人上不了车，或者是占据月台导致挤爆，都成为安全危机。在部分没有月台门的车站，如何管控更是一大问题。台北捷运不排除比照跨年夜因应，如果台北车站月台被占领，将会过站不停，并在周边捷运站安排公车接驳。应战网络上的瘫痪捷运号召，民众也得做好心理准备。记者吴嘉文，台北采访报道。